尖乡有名48岁的陈姓水泥工，16号中午骑车要回家，疑似车速过快，在行经民意七街99巷与七角川西路口时，突然刹车不及，撞上路旁的电线杆，导致头部重创身亡。事后警方调查发现，他是无照驾驶。从画面上可以看到，救护车火速赶到现场，救护员立刻对倒地的骑士进行 CPR 急救，因为他疑似自撞路边电线杆，头部受到剧烈撞击，没了呼吸心跳。来听一下消防分队的说法。我们救护人员在现场立即施予 CPR 处置后，将患者移至舱背板，装上 Lucas 持续抢救，并给予强心针药物。随后将患者送往慈济医院急救。虽然男子被紧急送医，但仍因伤势过重，最后宣告不治。车祸发生在花莲县吉安乡民义七街99巷七角川西路口，16号下午12点多，48岁的陈姓水泥工骑机车准备要回家，没想到就在离家里不远处，因不明原因自撞路边电线杆。警方初步调查，骑士抽血酒测值为零，但他无照上路，疑似没有注意到车前的状况，才会发生车祸。不过由于现场没有监视器，意外发生的真正原因还要进一步厘清。